们公司的品牌叫 XRun， 那我们公司的核心价值是重新定义聆听体验 ，redefine sound experience 是我们的目标。OK， 那这个就是我们的 Xbound Premium。那这个它本身是一个算是智能化的一个3D 音效处理器。那里面除了搭载这个我们算是专利的音效演算法，那我们就是让这个专利演算法直接跑在这个晶片上面，这个是我们跟竞品有非常大区别的地方。那另外像通常一般的这种3D 音效处理器的竞品，他们本身的演算法是需要安装在甚至是 Windows 的 driver 程式上面才有办法运作。那我们是直接把这些复杂的算法直接能够植入晶片里面，然后让它在即时的可以在产品上面进行运作。那我们的产品除了第一个有非常便利的使用以外呢，其实它本身随插即用。那另外就是它能够连接多设备。那例如说像是不管是 PS4 啊，甚至 Xbox 啊，甚至是 Switch 啊，甚至是智慧型手机，或者是使用者的笔电，甚至 PC， 其实都可以透过这个产品来进行它的整个的音效提升。那另外就是不论在这个speaker，或者甚至是耳机上面，像是 speaker， 它可以创造一个非常完整的一个算是个人化的家庭剧院。那在耳机的这个音效演算法上面，那我们运用了这个头部相关函数，我们叫做 Hey Related Transfer Function， 那可以带给这个电竞玩家，例如说像是Overwatch 啊，像是 PUBG 啊，甚至像是目前最近的 Call of Duty， 那其实他们都可以达到这个听声辨位的效果，让它在这个战场上面厮杀是无往不利。那例如说可以听到对面房子里面几楼的脚步声啊，甚至是远方的敌人他用什么枪在多远对他开枪，其实都能够做出及时的反应。这个是我们产品最大的特色。那另外就是我们希望透过这个产品让消费者能够体验到第一个声音的震撼，还有就是原来声音可以这么有趣味。我们产品有别于竞品的地方，就是我们产品第一个使用非常的便利，随插即用，不需要安装别的软体，也没有非常复杂的设定。那其实不管是你在移动中使用，或者是你在客厅，或甚至是电脑前，它都可以很便利的去设置一个个人化的家庭剧院。因为我们是一个新创公司，那一开始公司在成立的时候，其实资源跟人力都相对不足。那我们产品是透过这个群众集资去取得第一笔的这个算是量产资金。那我们顺利的在 Kickstarter 以及 Macquarie， 甚至是台湾的 Flying V 都取得相当成功的群众集资的这个金额，来支持我们不断的开发新技术与新产品。那其实台湾精品奖，其实这个算是我们目前在这个产品上面获得的最大的一个奖项。那其实不管是在我们在进行不管是企业合作啊，或者甚至是寻找新的供应商啊，或者甚至是在国际平台上面露出，其实台湾精品奖都是一个非常扎实的肯定。那第一个肯定我们产品力、产品的品质以及它的市场性。